change, I suggest you do the same。嗨，我是詹邓紫棋，第十一期加时长给你们安排上了，半决赛开启，精彩升级，炸到我快不行啦！本期真的超有料，千万不要眨眼睛，千万不要错过哦！样子，瓜主来了。今天的我没有任何的压力，没有任何的责任，我就全程吃瓜。嗨，啊，吃瓜吃瓜。捧场嘉宾这个环节，我其实有点紧张，因为我们的帮忙直接决定了选手的命运。这个从头到尾都没有特别强的鼓点，就像是不知道是啥，所以这个完全不是一个 hip hop 的东西。但是我恰好做过一个类似的，我知道这个适合谁，黄旭，我这个适合杨和旭，杨和旭也是，对，黄旭很适合，黄旭也是。他之前有些东西是这样子哦，讲故事这样，会不会就这两个人抢这个歌啊？有可能，有可能啊，他们就喜欢没有鼓的嘛。对对对。哇，这个特别好吃。月哥是不是月哥？我刚好吃，很好吃。对，吃一个。哇，这好好吃哦，没吃过。你看，我没吃过啊。新说唱，刘宪华来了，耶、yeah。欢迎四位帮唱嘉宾来到爱奇艺自制有钱花中国新说唱2019，稍后你们要在各自的休息室里等待选手的选择，帮助他们完成总决赛资格战第一轮的表演。你们的合作将直接影响他们明天的比赛成绩。四位帮唱嘉宾，在你们面前有四款江小白黑标精酿，他们分别代表说唱、机车、街舞、涂鸦，请分别选择一款，撕下背后的江小白标签，里面的数字就是你们明天的比赛顺序。梁博第二位，于文文第三位。我可以再选一次吗？哎呦，刘宪华第一位。最担心是第一个表演观众会忘掉啊，我们的那个表演有点担心，不能帮到选手进到总决赛。钱正浩最后一组表演。其实我对抽签没有什么概念，很放松去唱想展现的东西，我觉得这才是演出的意义。接下来请各位回到自己的休息室等候选手到来。好温馨啊，布置的跟家一样。我家里面应该都没有这么多我自己的照片。有请第三组帮唱嘉宾于文文。孤单一人。各位老师好，我是于文文。Hello.
他得是普通 verse 的两倍速才行。我感觉我们所有选手里只有苏峰能达到这个速度，真的真的。OK， 我觉得一遍应该可以了。我好想把我的时间借给别人了，因为我觉得他们都不够用。谢。哎，我觉得这个案子绝对好。对啊，其实这个非常很好发挥的，梁和苏或者黄旭这种，其实他的段落其实蛮清楚的，不像他的是最清楚的，最适合你去说的，不多不少。我觉得我第一次彩排的目的就是要让大家听到这首歌，跟我想表达的东西。就是要带来一首很有挑战，然后大家听了都会炸裂的歌。帮唱嘉宾于文文，请向前一步。虽然我没有跟他唱，但是其实在他的内容里面我是有东西的。我想讲的东西全部在歌里边。第三选择余文文的黄旭，其实 flow 还是可以唱进去的，不管好不好，总是要赌一把。我选杨和苏，我选杨和苏。杨和苏和余文文完成组队，谢谢。他来到我的房间，愿意挑战这首歌，我觉得做事情要有始有终嘛。不紧张，太好了，我紧张。你为啥紧张？谁紧张？谁紧张？随着时间逐渐变迁不见，寻找自己坚持什么，找到又能证明什么，眼睁睁看生命直播，谁在嘲笑我的张扬，陌生又熟悉的街角，手指间弹出的歌谣，迎着风的泪和微笑，全冲击我胸口的心跳，砰砰的心在跳，砰砰的血在烧，有人哭有人笑，每一拳都冲击我的心狂，砰砰的心在跳，砰砰的血在烧，不怕哭再动笑，想起为希望而继续向前进，拼力变得不可比拟，和梦想之间缩短距离。Since 95，我接受的激励，用声音告诉我，我要把你放到人间，可你得自食其力。记住你的使命，去当每一个人都看清自己。不值得忍受长大恨，但想成功你就别嫌自己笨。去掉所有疑问，你别站在便利的，跑步每一秒每天只有1440分。你不需要戴项链，但要保持纯真。你只需要在梦想上永远保持恒温，放低身份不计成本，每一步都走得沉稳，就算是身无分文也驰骋疆场攻破城门。命运让你抬不起头，像200kg深蹲，那么掐住命运的脖子就像是被多分。比起天赋过人，我更像是个笨学生，难忘明白一个道理，铁杵也能磨成针。在最初的时候，那是最苦的时候，但最苦的时候又是最苦的时候，在最初的时候那是最苦的时候，但最苦的时候又是最苦的时候，在最初的时候那是最苦的时候，但最苦的时候那是最苦的时候，在最初的时候那是最苦的时候，但是最苦的时候又是最苦的时候。谁不心在跳，谁不心在跳，有人哭
奏就像是冲天炮，磨平棱角边棉花就像是跑步线条，把后没来就是放到北门慢慢跳。Now 为了平衡跟以前的扮演的全部找跳，一直跳下活着的我们别理会他们的嘲笑，你得知道钱跟你慢慢找到，慢慢的我们全部都变到从你不再多幸福，我们的怀中都会张开双臂迎接风暴。 Wow 不再难过的世界开始变奇妙，我也放过了幸福会再去和任何人计较，到爱胖什么年龄大小全部都无关紧要，但是为了明天今天我们不能再低调。 We can go till we see the sunlight， 后面有敢 roll with me 那不是吧，如果肩膀伤太重，成功的存在的前是梦，那我就用双手来创造我的时代。谁蹦蹦也是最苦的时候，但最苦的时候又是最苦的时候，最初的时候那是最苦的时候，但最苦的时候又是最苦的时候，在最初的时候那是最苦的时候，但最苦的时候又是最苦的时候，但最苦的时候又是最苦的时候，最苦的时候就是最苦的时候。 You feel me?氛围好，哎呀，搞得跟看演唱会一样。今天杨和苏的整个表演比昨天要好一万倍。今天每一组都还不错，哎，不错不错，很有信心，很有信心，因为我觉得我们是唯一的一组男女搭配嘛，然后这首歌完整性、可听性，然后包括表演性，其实都具备。我们的歌词也是一拍即合。我想要传播更多好的能量啊，让更多人看到 hiphop 音乐里面很正面的一些东西。